时光飞逝，转眼间从年前开始到现在，超级兵种推平练习场我们已经出了5期，前8位中难度较大的超蛮、超攻、超哥、超炸以及超法我们都一一挑战过了，其中的艰难曲折真是一言难尽。而如超巨、超球、超龙之流平掉练习场并不难，本来不打算出了，可架不住有些小伙伴执意要看，所以在今天这期我们就一并出了，为本系列上半场画个圆满的句号。由于并不难，就不跟大家要三连了，点赞过1000立即开更后半场。守天蓬，雷山神心地狂风，七星孤照过夜冬，千年白骨化一风。月亮梧桐天衣为红，紫金葫芦二道童，九尾老虎盖亚龙。白虹坠雪浪几十岁，死鬼难归都会轮回。月满泥浆水，前世莫追。扶着巨宝向春风渡，不让洛阳玉面舞着兰香，七绝崖上安抚赤色大蟒。过西凉，女儿过鸳鸯罗帐，雨伞到斗发香，火云扬名枪一挡，暗箭难防。释放我，可以掌握的脆弱，凭你激发香火，诸葛击破妖，你是我本色。万里恶摧垮了我的沉默，一剑断路坎坷，我不说，又何须旁人来嚼口舌。且山随云放落，茶碧波潭内借青烟，招来九头的驸马。乌云尽翻宝身利爪，城北荒石到顶爬，白毛小树头竹花。四上未敢听琵琶，长魂去后三股茶，一朝命断美人花。柳儿闻心断变真假，太岁要离婚覆沙，玉兔抛绣高台大。红泥吹酒冲紫云飞酒归归归迂回可回翻台家灯对天命难违。一周走白路，十三娘青丝缠缚，五袍君生白母庙前拦路，自称黄眉老祖。江云浮不知空对叹师父，还未能抵天诛金平，赴月斩红尘不平寒暑。总比这嘲笑着我的